咳嗽咳个不停，博士分享一个经典方，只需要2味便宜药。很多人啊，一入秋就开始咳，一咳起来呢就咳个不停，咳连稠黄痰，嗓子呢又干又痛。这杯水可以常喝，取6克贝母和6克知母，再加2片生姜，用水煎煮，这就是中医名方2母散，能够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。秋气呢，燥邪损伤肺经，肺气郁而化热，方中的贝母啊，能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；知母呢，清肺泻火、滋阴润燥。2者搭配可以调理肺热咳嗽。博士说的都明白了吗？